文凭古道穿行，领略围棋风情。各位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5家精彩瞬间。我是你们的新朋友，本期5家瞬间的代班主持人，我是张文月。这一期的节目呢，有一个特点，出场的选手都是来自日本和韩国的棋手，所以说呢，本期也可以称为5家日韩专场。好了，话不多说，内容很精彩，我们赶紧进入棋局吧。首先来看排名第5位，金显灿边路妙手，绝杀卞相宜。当前局面，白棋实地领先，卞相宜起坐在左上角，白空中搅局，以求翻盘。黑棋刚才的一路力，鬼手。这手棋是什么意思呢？首先，他瞄着这里的猴，白棋团，黑棋一路搬，白棋吃，黑棋再猴，这样呢，里边是一个缓移细节，可以再团住收气。在这个局部里面出现任何情况，都是对白棋可以说是毁灭性的打击，因为白棋全盘的劫财实在是太多了，尤其是下方，黑棋还留有一个劫库。假设黑棋立的时候，白棋如果补在这边的话，黑棋可以在这里虎一个，白棋长，黑棋直接做野，这里面就直接做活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金显灿临危不乱，下出了3路靠。这一步绝妙的手段，此手一出，卞相宜便打消了翻盘的念头。我们来分析一下，靠的时候，黑棋如果冲，这个时候白棋再长，通过这2手的交换呢，紧了黑棋的一气，黑棋打吃，白棋再并一个就可以了。接下来黑棋还是从左边企图出棋，猴，白棋团，黑棋搬，白棋吃，黑棋猴。这个时候呢，白棋不是从后面紧气的，而是从这边吃，黑棋接住，白棋再吃。这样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由于这里黑棋气紧，所以说呢，里边是没棋的。实战呢，由于这步的靠，先手紧了黑棋一气，眼见呢搅局失败，卞相宜之后又坚持了几手，便果断的认输了。接下来看排名第4位，日本金童景山裕太布局阶段上演空中腾挪大戏。当前局面下，黑一拖，这步棋在捞空的同时，不让白棋轻松安定。假如拖的时候，白棋就简单的选择搬，黑棋退。白棋呢较为轻灵的处理方法是在这里尖冲，但即使这样，黑棋就简单的贴，白棋长，再贴，白棋再长，黑棋呢就简单的飞回来。这样呢，黑的上边和右边分别得利，白棋有些无聊。如果在拖的时候，白棋选择雪崩，顶，黑的挡，白棋搬。这个时候，由于两边都有黑子的存在，黑棋呢可以选择强烈的小雪崩。接下来白棋吃，黑棋立，白棋立，黑棋管。白棋如果像基本定式虎，注意这个时候黑的不是在这里打吃的，打吃被白棋断，将形成2分的局面。但是由于现在这个局面周围都是黑子，黑棋断然不能接受。但这个时候呢，黑棋可以靠，白棋长，黑棋呢可以选择直接作战的下法。这样呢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加攻的位置闪闪发光。
如果白棋拐的时候长，黑棋爬，白棋长，黑的再挡，对杀呢，白棋不利，如果白棋挡住，黑的就简单爬。这样的话呢，白棋也不是很好处理。实战中呢，日本的金童景山裕太在这里展现出了他的才华。白棋靠，帅气的腾挪好手。这步棋呢，它的意图就是看黑棋的反应，再决定上面的定式。假如黑棋在三路扳，白棋直接连扳，黑的在这个局部不能动劲儿，它只能粘回去。有了这几手的交换呢，白棋再选择血崩，这样呢，黑棋的扳就不成立了，白棋可以直接打了，挡下去，打吃立，白棋呢就直接挡住，这样呢黑棋就不行了。如果靠的时候，黑棋选择单立，不给白棋接近，那白棋这样就算了。他再回过头来，当时的扳这个，然后呢，再走在这里。这样看来呢，这个靠跟立的交换就明显便宜了。实战中呢，他的对手山下静悟无法忍耐，直接上扳。白棋顶，黑的挡，白棋扳的时候，黑棋直接下立，这样呢，希望这两下的交换，白棋有损的可能，但是这个时候，景山继续连扳，这一串的腾挪真的是让人眼花缭乱，目不暇接。黑棋吃，这是实战的进行，挡，白棋再拐。黑棋接住，白棋扳，打吃长，接住，白棋扳，看似黑棋的反击很强烈，但是没想到却正中景山的下怀。接下来黑棋扳完长，白棋再从这里断开，最后的结果呢，白棋在这个局部大获成功，一举确立了胜势。本期第3位给大家带来韩雄奎的连环套路。此局面下，左上一块黑棋正在遭到追杀。虽然说活棋不难，但是呢，如果要是祭出二路拖、退这种很委屈的求活手法的话，黑棋将无法忍受。这样呢，随时还要担心这里被挖断。实战中的韩雄奎呢，上演了精彩的脱险之法。黑棋3-3靠，先试白棋应手，白棋扳，黑棋挖。这手棋呢是脱险的点睛之笔。白棋入外打，黑棋退回。这样呢，大家可以看到上边跟下边生出了2个断点。如果白棋粘下边，被黑棋断掉的话，作战白棋不利。如果白棋粘上面，那这样黑棋断，这样活棋呢，黑棋将轻松很多。白棋呢，看似可以内打，实战中的温昭真也是这么下的，但是呢，多了黑棋粘的先手后，先前的靠生出了作用。接着黑棋立下，白棋顶，黑棋再断，
手法真是相当的精彩。白棋如果打吃，这个时候黑棋扑，好棋，白棋命令型只有提掉，再吃。这个时候大家会发现先前的几个交换真的是太妙了。实战呢，温昭真选择了直接爬，然后黑棋扑，白棋提，黑棋打吃。这样的话呢，比刚才的劫白棋要稍微好一点，因为呢，虽然现在直接开也是锦旗劫，但是呢，白棋可以先不走。实战白棋虎这个，黑棋呢就简单的提，白棋在外面跳，黑棋呢就花两手棋把左边吃住。这样呢，大家可以看到黑棋的连环妙手呢，在使自己脱险的同时，反而把白角吃进，可以说是获得了巨大的成功。实战中，温昭真无奈经营中府白棋，但是呢，已经完全下出状态的韩雄奎继续侵入白阵。可以说呢，棋局进行至此，韩雄奎已经是抵挡不住的态势了。最后呢，黑棋大胜而回。本期第二位，我们来欣赏13年韩国围棋联赛上李世石的绝妙时间差。实战至此，直白的洪兴智瞄着这里的断点，待黑补上之后，再抢到左边的大飞。如此进行的话呢，白棋左边和下边均获得了一定的目数，并取得了安定。黑棋外围的后势将英雄无用武之地。实战中，小李展现出了棋风中敏锐机警的一面。黑一先在这里二路靠，洪兴智呢性之所至，白棋冲，看似必然。这个时候，黑棋再粘回。假如靠的时候，白棋直接顶的话，黑棋左边尖，白棋再断的时候，由于有了这两手交换呢，黑棋退回，白棋渡过，黑棋打吃，角里面呢已经活进了。这步靠的妙位呢，就在于如果要是黑棋直接接，白棋大飞，等黑棋这个时候再靠的时候，白棋呢如果要是给你面子的话呢，就二路顶一个，跟着你应一手。如果不想搭理你呢，直接就可以脱线了。所以说这一靠，白棋冲，黑的再粘，是绝妙的次序。实战中呢，接下来都是一本道，白棋再大飞，黑棋冲，白棋吃。通过这步靠的交换呢，无中生有，直接从二路爬出来了。白棋搬，加，接住，这一系列的变化呢，可以说基本必然。白棋跳，白棋呢，由于要吃掉这4个，所以说呢，不得不下出了非常损的手段。虎，至黑棋拐头的时候呢，白棋如果想吃掉下边这4个黑子呢，只有委屈的团这个。这样黑棋无疑已经获得了巨大的成功。而且呢，由于白棋的气非常的紧，导致后面李世石还祭出了黑棋点的强烈手段。可以说，小李通过先靠再粘，巧妙的时间差，一举打乱了白棋的战术部署，并大获成功，并最终获得了胜利。
围棋的次序魅力在此局部可以说体现的淋漓尽致。本期第一位，请大家欣赏13年韩国围棋联赛中朴廷桓的惊魂一刻。棋局呢进行至此，可以说是满盘棋，横尸遍野。白棋上方这一大块棋已经是死掉了，下边呢也死得不成样子。作为代价呢，黑棋左边也都光荣牺牲了。但是呢，现在这个局面下，看起来唯一还能够影响胜负的地方，就是右边这个结争了。此时轮到黑方朴廷桓巡结，黑一扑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对形势已经完全绝望的李浩范突然身体猛烈前倾，在1分钟多秒的最后时刻，反手在下边扑。看到这个时候，估计包括朴廷桓在内的所有人都有些惊呆吧，这劫怎么能不理呢？定睛一看，原来之前朴廷桓的扑竟然是一个瞎劫。我们看白棋不理后，黑的如果提掉3个，白棋再提回来，黑的先手吃一下，白棋粘住。很幽默的发现，就算提了3个之后的眼位还是不够。实战中的李浩范这个扑呢，只是不敢相信会有如此大的馅饼砸到了自己的头上。这一扑呢，只是让自己激动的心情再缓解一下。自停一手外加自损一目，我实在无法想象当时朴廷桓如何承受这严重的打击。所幸的是呢，白棋扑，黑棋提掉呢，白棋再接住。所幸的是呢，由于之前的优势实在是太大了，最后呢，黑棋还是以3目半获得了本局的胜利。由于朴廷桓对近期登上5家次数较少的结果耿耿于怀，所以本期不惜以近乎自残的方式一搏出位。恭喜小朴，你做到了，本期最佳非你莫属。好了，大家，以上呢就是今天5家精彩瞬间的全部内容。希望以后有机会能和大家在围棋 TV 里更多的见面。今天我们就暂时的 say goodbye， say goodbye， 前前后后迂迂回回的时代。